培养好的品德和能力。小鸟认真学做巢。春天到了，小鸟小小长大了。它是一只雄鸟，它想找一只雌鸟，建一个自己的小家，再生出自己的孩子。小小喜欢唱歌，它唱出动听的歌，歌声吸引来雌鸟。有只雌鸟叫袅袅，小小唱歌一停，袅袅就会接着唱。他俩一唱一和，时高时低，歌声真是好听。他们的歌声受到大家的赞扬，他俩结成了一对夫妻鸟。一天，大树爷爷提醒他们：小小啊，你们应该做巢啦，好准备迎接自己的孩子了。小小最信任大树爷爷了，他说：好的，大树爷爷，我们可以在你身上做巢吗？当然可以了，大树爷爷说。你们要把巢做在靠近大树干的地方，我会用树叶给你们的家遮风挡雨。以后你们生出的蛋和孵出的小鸟就安全了。于是，小小和袅袅开始做巢，这是他们第一个家。小小和袅袅没有经验，于是他们就去看别的鸟是怎样做巢的。他们仔细观察，认真学习。他们在地上认真地挑选每一个干树枝，把小树枝叼到树上。因为鸟巢建在靠近大树干的位置，每次叼树枝回家，飞到树上，还要在大树枝上蹦蹦跳跳地走，穿过浓密的树叶，这并不是件容易的事情。他俩不怕辛苦，认真地用树枝搭出巢的框架。如果树枝太短，就扔掉不用；如果树枝太长，就用嘴巴啄断、啄短。每次放好一根树枝，他们都仔细地确认树枝放在最好的位置。搭好框架后，他们又去寻找干草，用干草在树枝间穿梭编织。开始他们编的鸟巢松松垮垮的，这样可不成，他们就拆了，重新编。终于，他们编出结实的鸟巢。到最后一步了，他们要在巢的底部垫出一个舒服的床。他们认真地挑选出最蓬松的草，叼回家，把草排放整齐。他们两个趴在床上试了试，哇，软绵绵的，真舒服。他俩高兴地唱起歌来，歌声充满了欢乐。因为他们忙着做巢，已经好些天没有这么开心地好好唱歌了。后来，袅袅在鸟巢里生了蛋，孵出了4个可爱的鸟宝宝。他们也看到了，有的鸟窝在风雨后掉到地上，鸟蛋碎了，
或者小鸟被摔死了，那是因为鸟爸爸、鸟妈妈做巢不认真的结果。小小和鸟鸟觉得自己认真做巢，有了自己的鸟宝宝，真值得骄傲。